题，我是妞妞，我今天要来转扭，我先绕圈看看我想要转什么。爸爸怎么办？太多我想要的。他这样讲，就是又来到妞妞的搬家时间，所以我刚刚就换了1000块给妞妞，我们就看妞妞1000块会留哪些东西回去。我要用这1000块去留，看我会留到哪一区喽，回去再给你们看。我要去北游记了。啊？我要去卖腰子。我觉得这两个好可爱。我最想要的是狮子跟恐龙，这两个很可爱，黑胡子也很可爱。等等看看我会转到几个，我转到了回去再给你们看。我想要猫咪，好可爱，好可爱哟、哦！再看看，里面好像是软软，我来转一颗。我知道是什么了，回去再给你们看。我想要这个软软，我最想要这个粉红色的。哇，这好可爱哦！这好像是小铅笔，第一头好像是饼干的样子。最想要更像，这只好了，比较像我们家的猫咪，或是这个花卷的表情。不是我想要，但是在这，回去再给你看。这里有好多软软哦，哇，这个豆腐，它是豆腐。我发现今天运气很好哦。兔子跟猫咪是我想要，回去再给你们看，你们可以猜我有没有中。我要这个，它总共要8个。是转了会有啪啪声。我想要巧克力，干也可以，因为饼干脆脆的。回去再给你们看。我看到奇怪鸟蛋，我要转转看。回去再给你们看，这是小熊软糖，有5种哦。外面的一个就是爱心软糖，这个是小熊软糖，这个是小熊软糖。我想要这3个。都可以，太多个了，都可以，拜托，好小一个哦，知道了，我回去再给你们。来转雪卷，我想转到这一个，因为那比较像雪卷的动作，而且雪卷现在很像烤火。不好大哦，我也看不到它脸是什么。这个我要先转这个，这好可爱。可爱哦，这里面可能要吐红豆出来耶。对啊，我不知道这是软的还是硬的，如果是软的话可以挤出来红豆的话就很可爱。我最想要这个，这是红豆糖，是算了，很小颗，这个我也不知道，回去我们一起看。这个牛蛋星球我去了之后有吃到那个布丁哦，没有看的这里有链接可以去看。而且还有巨大的，我跟天拿一直用汤匙戳他们鼻孔。我只剩10块钱，所以我们总共转了990块。我到底转了几颗呢？大家帮忙算一下，可以在下面留言。想要妞妞再转1000块，妞妞要转什么的话，可以在下面留言。那我们回去开箱给大家看喽。我已经回来了，其实已经过了好几天了。这里是转的扭蛋，第一颗黑色的，然后打开来喽。我本来以为是软的，因为我觉得是软的啊。对，我本来是想要这个的。下次有机会我还要去转。而且你们看，它有这个裂痕，很像那个马吉，不是那个粉就会有那个裂痕，超像的。它是进北过年的时候吃的马吉，那有些夸张。哦，但是我说很可爱的，我想要那个。我先看一下那个说明书有什么。我给他许卷一个牛蛋蛋的，你要玩吗？这边，我送你送你。花卷，怎么了？啊！得到我想要的了，终于得到狐獴了，我得到狐獴哎！这是个大狐獴跟小狐獴，这样子抱着很可爱。这系列还有这些，
大到小在睡觉的样子。那这组万一得到最想要的，所以可能不会再去抽了。做超精致的小人，要画出脸来，超可爱的。这小的身体也很精致，两个了，三颗。不、哦，这是什么？看一下，我的大腿。哦，好可爱哦。它可以打开再拧回去吗 ？Q Q 的 monkey， 哎，它是豆腐哎，很软很 Q 很可爱哦。这个好了。打开来了，它是一个泡面。我知道这个，啊，我本来以为是软的，结果是硬的。然后它有个 secret， 它有个 secret， 你们看，这是 secret， 这里有 secret， 好像是打翻的。它有各种面，下一个的是巧克力，这是 Kit Kat 巧克力，只有声音哦。哦，八嘎八。哎呦，来，你再折，是一个软软呢，你再折一下，那你在旁边。收音，一二三啊！我的手折到了。哦，走开，走开。飘飘巧克力有这些种类，六个种类。下一个是这个猫咪的，它的是笔套，可以拉这么长，就是笔套，笔套。如果你没有要装笔的时候，它是可以这样子拉长猫。对，然后你一个空中间可以变成装笔，可以这样放在你的铅笔盒里，让你的铅笔盒不会脏掉，而且。你的笔也不会断的，那它好多种系列哦。你现在肉球超 Q 的，而且你看我们的学姐现在在干嘛？现在睡成这样，睡在我的被子上。啊，这个对我说，烤马吉。哎，烤马吉的话，我要放在学姐旁边。学姐是一只烤马吉。对，这下是一个马吉，跑出一个小熊熊的头，那里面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这压下去好像还不太会复原呢。它有一个本兽的洞哎，灌膜，捏起来会变这样。你看，它不太会复原哦，会变这样。我的小烤马吉，拿走好不好？来送你。烤马吉其他种有这些，有猫咪、小熊，还有屁屁。我本来想要抽，可是我是抽这个。下一个 Jelly Bean Doll。然后打开超小包的，超 Q 的。你看看这个 Jelly Bean Doll 超 Q， 它里面是 QQ 糖，感觉如果抽钢筋棒它会更像，因为这个蛮硬的。它还有这些种类，如果抽到那个熊熊的话，就超像。就是这个超可爱，我本来抽到猫咪，可是没有抽中。这动物在手上系列 ，Baby Hug 系列。我抽到底是一只山狗，一只山猪，它是真的可以在你的手上面哦，而且它好像杯原子是可以挂在杯子旁边的，它会挂住哎，让我阿夏拉拉在这里边呀。这个我说，我有没有专门？现在跟你们讲喽，答案是，我抽中了，它是什么这样子？一花的那个泡芙，这是甜甜系列，我抽中我最想要的樱花泡芙。我们很想扭它看，可是我不想。原来它袋子很美，我不敢舔。这是那个魔外向系列，我本来说我想要冰淇淋，可是我是抽的哈维瓜，但是很可爱啊。哇，这个好像哦，这个纹路。它是神秘，我转一颗。神秘扭蛋吗？对，这是蛋系列。哇，这蛋有多神秘？这个蛋感觉有点像咸蛋，这个蛋黄的颜色。不是，人家拉面蛋。而且你看它还有这种，好像剥蛋壳之后有这种纹路，有吗？不是，那是坏掉、走掉，因为它塞在里面呢、啊。哦，可是它很慢回弹的，蛮好捏的耶。爸爸后来转了一个超级赛亚人，那系列有这些。然后爸爸转到的是这个，爸爸转到赛亚人，爸爸不喜欢，爸爸说他比较想要黑悟空。要看他的脸，超级精致，小脸。爸爸想要这个，然后他转到一个精致的赛亚人，爸爸觉得这个比较酷吧。这是我们今天牵挂给妞妞看，妞妞啊。转成哪一些呢？这是妞妞转的。喜欢给妞妞签个看妞妞会转哪些扭蛋的人在下面留言，或是按个赞。
我要跟他一起睡咯，拜拜，我们明天见，谢谢，睡觉了。如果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请帮我按个赞，还没有订阅 NNTV 的人拜托订阅我，还有按下小铃铛才会收到新的影片通知。每天晚上7点更新影片，妞妞还有第二频道叫做妞妞常识矿，这里面订阅，这里锅里面。